送你的礼物。送给我的礼物，打开看一下。你无缘无故送我礼物干啥呀？我高兴啊！我上次不是拍广告赚钱了嘛，然后就算给你回扣好了。哇，你这回扣也太大了吧！你拍广告的钱不就够买这一条皮带吗？他高兴就好了嘛。这广告不是我给你介绍的，所以说呢，这个礼物不能收。我知道李朵她对我有好感，可在我心里，我只把她当成朋友。时间不早了，你该休息了。我想听。我想透透气。晚上风大，我照亮了。继续说你和爱宝的事吧。那个时候学校有很多人追他，追他最凶的就是那个富二代。爱宝，宝，走吧。好口不挡路。我今天特意来接你的。哎，你奇怪了，我有说要跟你出去吗？今天特意来接你，今儿不是礼拜四吗？每礼拜四，福楼都从法国空运大笋蚝回来，一箱48只，一只68，我订他一箱。哎，宝，别走，吃不了没关系，吃不了咱搁那儿摆着，对吧？再说了，那不是还有同学呢吗？给他们带2只回来。哎，我还有就是我这车呀，只能坐1个人。不去。哎，宝儿别走啊！别，宝儿，别走啊！咱，宝儿，哎，不是我，哎，我这，宝儿，我。那个我去上个厕所，你给我拿下包。那我也要去。呀，大叔，您在这是卖包呢还是买包呢？关你什么事儿？哎，别走啊！您说您给人拎着包多不合适，给人买2个呀，又不贵，是吧？别走！您说您干爹的年龄不干干爹的事儿不合适，对不对？哎，老叔，喂，别挡着我啊！哎，碰我是吧？不是碰我是吧？不动我是吧？不是你动我是吧？干什么？
有一姑娘给你撑腰是吧？还真够爷们儿的。行，今天呢，看宝的面子上放过你一马啊！滚！哎，手流血了。这个刘葛真是的，走到哪里跟到哪里，阴魂不散。欠扁。哎，过来我看一下你手。我手没事儿。都流血了还没事，我去给你买点药。不用，一点小伤，真的不用。不行，我觉得不用药会感染的。爱宝呢？不知道，刚刚还在，一转眼就不见了。你去哪儿了？我去给你买创可贴去了。哎，我们去吃饭吧，把这倒霉的事情都忘了。都饿了吧？我也饿了。走，咱们吃饭去，我请客。走。爱宝，待会我要出去吃饭，去不去？哎呀，不去，作业做不完了啦。那你要饿肚子啊？那我不管你喽。哎，帮我买。那你要吃什么？我要吃米粉。米粉。你觉得林一轩这个人怎么样？干嘛？没事，只是他也喜欢吃米粉。喂，在哪儿？干嘛呢？我能干啥呀？工作呗。也不知道今天加班到几点了。那不是一块儿吃饭，给你放松一下。就我们俩啊？对啊，不然呢？哦什么呀？我本来要叫爱宝的，但是我想了一下，还是算了。我今天想单独见你。不行，我现在忙着呢，这策划案还没写好，明天一大早还得交稿子。改天吧，啊。我不管，你今天必须出来。你是不是故意躲着我呀？没有，实在太忙了，改天吧，行吗？今天实在是没有时间。那好吧，你忙吧，拜拜。怎么女演员突然换了？你介绍的人生病了，他同学替他来了。那也不行啊，我的广告创意不是这样的，怎么可能随便换人呢？不许调戏大叔啊！大叔不是调戏，大叔是一种礼貌跟尊称。你去哪儿了？我去给你买创可贴去了。你觉得林一轩这个人怎么样？干嘛？没事，只是他也喜欢吃米粉。朵儿，我刘葛。干嘛？你千万别挂电话啊！别怪哥哥我没提醒你，你还真得看见了你那个老男人，我看他没安什么好心眼儿。这样回学校我跟你细说，就这样，先挂了啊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
怎么就你一个人呢？不然嘞还有谁啊？你不是说爱宝跟你在一起吗？没有啊，我一直都是一个人在这吃饭呀。哎，如果说爱宝没在的话，你是不是不会来啊？吃饭。哎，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你是不是把我当傻瓜呢？装的什么都不知道，还一整天跟你们牵线搭桥。你要是个男人，就敢做敢当。叫我来吃饭，就想跟我说这些啊？那好，你想知道什么？你问。你是不是喜欢爱宝？我是喜欢爱宝，但不代表什么。我让你说你就说，你就不知道说句谎话哄哄我吗？说句谎话会死啊！那我们呢？我们之间算什么？李董，你别忘了，我们是朋友，只是朋友。朋友？我不管你怎么想的，我只知道，我喜欢的男人，在我的眼皮底下喜欢上了我最好的朋友，把我当傻瓜，在我面前演戏。林一轩，我告诉你，我得不到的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咱们走着瞧。怎么又是你啊？哎呀，别那么不给面子呀，是吧？好歹咱也同学一场啊。我看你是好了伤忘了疼吧？哎，就那点小事啊，小杰我还真不在乎。你干嘛？这给你。平白无故干嘛送我东西啊？哟，不要啊！不要行了。拿来。早这样不就行了吗？说吧，什么事儿？要是追爱宝啊，我还是算了吧。他喜欢的不是你这款。我知道爱宝不是喜欢我这款的，他喜欢老男人啊，就特别是你男朋友那种类型呗。别瞎说。别硬撑了，妹妹，这你还看不出来吗？爱宝护着他跟护着自己男人似的，这大叔对爱宝还有点那么意思。那你想怎么样？我呢是想这样，你帮我牵住这大叔，爱宝这边呢我自己搞定。其实啊，我也是为了帮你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我朋友给我的，据说放在水里头，只要喝一口，立马断片。喂，有事儿我想跟你说一下啊。那个第2期的广告呢就要开始了，我想让你过来帮我。
是上一期广告不李朵演的吗？你就让她接着演嘛。喂，上次本来是你的，临时换了李朵，而且是那个老板安排的。但这次不一样，是我找你的，你看看你有没有时间，愿不愿意？我怕李朵知道会不高兴的。这不是你考虑的问题。放心吧，他不会知道的。再说了，这也是客户的要求嘛。那好吧。可是你真的不要让李朵知道这件事情哦。行了，我知道。那你确定了时间地点，你再跟我说吧。就这么说定了啊。事情远不是想象的那么简单，广告总会投放的，谁都可能看到，包括李朵。好。喂，你好，那个我想问一下，你那个王九网的这个广告代理还是林医生负责吗？没什么事。阿累，哎，好。先生，没问题，好。两个杯子拿过来。好。这条呢是女人一点走，好不好啊？慢慢的走下去啊。那个导演，饭来了，拍完这条再吃，好吧？行，来，各部门准备。行吧，加油！爱宝进入画面里。好，拍了。来，伞转起来。来，正好，爱宝往后退，爱宝往后退点。Every night I rush to my bed with hopes that maybe I'll get a chance to see you when I close my eyes. I'm going out of my head, lost in the fairy tale. You hold my hands and in my night clouds filled with stars cover your skies. And I hope it rains. You're the perfect lullaby. 老妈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拍的特别好。我喜欢你抱着我的感觉。傻孩子。也许这就是命吧。也许你命中注定就该遇见他。继续说吧。别硬撑了，妹妹，这你还看不出来吗？这大叔对爱宝还有点那么意思。林医生，我告诉你，我得不到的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你呢，帮我牵着这位大叔，爱宝的事我自己来，这样也是为你好。
这边呢就算我道歉了。之前呢发生了一些不愉快，我回去想了一下呀，可能是我自己一厢情愿，觉得特别不好意思，希望你能多多包涵啊。别这么说，你这么一说的话，倒是我不好意思了，可能是有些方面我做的不太到，让你误会了。跟你说实话吧，你跟爱宝在我眼里都是小妹妹。行了，啥也不说了，我先自己道个歉。今天呢，我们就以朋友的身份，咱们好好喝一场，不醉不归啊！干！行。干！干！干！干了，再来！据说放在水里，只要喝一口，立马断片。这边呢就算我道歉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就以朋友的身份好好喝一场，干！干！干了！你难道不想跟我说点什么吗？林医生，我告诉你，我得不到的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咱们走着瞧。林氏，你是个混蛋！我这辈子都不想再见到你。别推了，停一下吧。累了，如果累的话，咱们回病房去。我们的故事讲到哪儿了？接着说吧。经过李朵这件事后，我想起来真的很后怕。
他们年轻人的生活，他们的想法，好像跟我完全不是同一个世界的。所以，我开始有意识地远离他们，远离是非，尽量的不和爱宝他们联系，以免节外生枝。我又开始回到自己熟悉的世界，生活又渐渐恢复了平静。直到有一天，我接到了爱宝的电话。小伙子，这大晚上的还不回去呢？哈哈，我工作还没做完呢。哎，大爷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我呀，我这不是没办法吗？我要不工作，我就得喝西北风啊。我跟你一样。那你老婆呢？你这么加班，你老婆就不心疼你啊？像你这个年纪的小两口，那可正是如胶似漆的时候啊。我还没老婆呢，老婆还不知道在谁的肚子里待着呢。那就赶紧找一个吧，找一个你就不这么拼命喽，可别混得跟我老头子一样。哎，爱宝，爱宝，哎，你别哭啊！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你人在哪吗？这样，我马上过去，你在学校门口等我啊。大爷，那我先走了啊！哎，赶紧回去吧。爱宝，你怎么样？你赶紧跟李朵解释解释啊！你放心吧，这事儿我去解释了。来，把衣服披好了。没事吧？没事。还说没事儿，都发烧了。走，我带你去。把衣服扣好。来，爱宝，喝点水。感觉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怎么弄的？怎么会搞成这样？还不都是因为你？因为我？因为我什么呀？因为李朵喜欢你，可是我也喜欢你啊。胡说什么呀，小孩子！你现在应该想着怎么把病养好，知道吗？今天晚上你会在这里陪我吗？行，我陪着你，陪着你。小孩。爸，你叫我什么？
我叫你爸爸。你怎么那么逗啊？你叫我爸，我长得很老吗？是我长得像你爸？都不是。那是因为什么呀？因为我喜欢你啊。我妈她和我爸在一起，没有名分，所以她恨极那样的生活。于是她把怨气都出在我身上。吃饭呀！什么呀你让你吃饭你什么呀？会不会好好说话呀？看你副刁样儿，长得真像你爸。吃不吃啊？你吃不吃饭呀？你倒是。妈妈抱抱你。叫你爸爸呢？你爸爸管你吗？这俩人谁都不管，你知道吗？你还哭他吗？行，快，真烦人嘞！什么孩子呀？自己哭吧，自己哭吧你。所以我一直很喜欢我爸爸。我爸在的时候，我妈她就特别的温柔，不论是对我，或是对爸爸也好。所以我一直希望爸爸可以一直陪在我身边，因为这样我妈她就不会乱发脾气，我就能拥有一个正常又幸福快乐的家庭。因为我妈她是第三者嘛，而我只是一个私生女，我甚至不能够跟任何人说我爸爸是谁。原来是这样。所以我能够叫你爸爸吗？如果你想叫，以后就这么叫吧。爸。从那天晚上开始，我就担起了一个爸爸的责任。
睡醒了？你来了。天亮了哎，你怎么不去上班啊？我不上班了，我请假陪你。请假？你老是请假，万一人家把你给炒鱿鱼了怎么办？不就是一份工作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呀？这么随性。来，吃早餐，吃完早餐一起回去。好。去哪？去学校啊。我不要回学校了啦！你看我和李朵闹翻了，我还要回学校啊？那你不去学校能去哪呀？除了学校，去哪里都行。那你北京有其他亲人或者朋友吗？没有。那怎么办啊？那不如去你那吧。去我那？是你害我跟李朵闹翻的，不去你那去哪？你得全部负责，负责到底。行了，到了，来，进来。哇，老爸，你家也太空了吧！这里看着挺远的。哎，不好。太乱了，家里。哎，鱼，以后就多一个人陪你们了。我去厨房看一下。哎，你就自己看啊，我就不管你了。啊，你别管我了。鱼多一个了啊。哎，老爸，你家里怎么什么都没有啊？这样又怎么过生活嘛？喂，起床了！哎呀，别睡了啦！别动我，让我睡会儿。来了，不行，家里什么都没有哎，我们去买东西。我睡醒了再带你去买东西，好吗？走嘛！哎呀，我是要常住的耶，家里什么都没有，我怎么住啊？常住？怎么了？你是我爸哎，我不住这，住哪里啊？走啦，去买东西了。爸，走，买东西。买东西。走。钥匙。
喂，女儿，你买这么多东西，咱们家吃得了用得了吗？这每个都有用的啊。老爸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啊！老爸，哎呀，真的是老了耶。是啊。没关系，反正老了还有我在。行了，睡得好吗？我也挺好的。起床了。你怎么了？哎，我的腰。腰，没事吧？哎，没事，别动。呵呵。
这花漂亮哎。这花是挺漂亮的。呵呵。老板，这花多少钱啊？啊，40。40？这么贵啊？行了，就它了。不行不行，30块。真的不能便宜了。那我不买了。哎，慢着，30卖给你们吧。行啊。30，谢谢啊。好了，走了。爱宝成了我家的新成员，我这个老爸也正式上岗了。其实说实话，当这个老爸的生活真的是不容易啊。这个所谓的女儿，把我所有的热情和父爱全都给调动了起来。就这样，我开始了老爸的生活。为了给女儿一个温暖家的感觉，我承担起一个做家长的义务，每天起早贪黑的工作之余，还得照顾她的衣食起居。我们俩在一起，虽然有时候感觉挺累的，但心里还是满满的，还是快乐的。日子虽然过得不算富裕，却还是温馨适意。老爸，喝水。哇，好香啊！喂，别站这儿，这烟大，追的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耶，开饭了，开饭了！开饭了，来，欢迎我们家的新成员。吃饭了。怎么样？好吃。我不吃。你吃，我看你吃。
吓我一跳。还没弄完啊？是啊，麻烦。喝个水吧。你别放这儿啊！宝贝，我给你捶个背吧。你别吹，你吹的我心里紧张。睡吧，啊，好吧。早点睡。晚安。晚安。老爸，起来吃早餐了啦！哎，奈梦睡了，我知道是带着我跟爱宝的故事，痛苦的睡了，但我的思绪却无法让我停止下来。爱宝，爱宝，可能停电了。爱宝，别动啊，别乱动啊！
爱宝，要跑哪去了？哎，爸，你看我刚刚在里面拍的，还行吧？拍得好，跟专业的一样。是不是？哼，我们以后还需要专业的摄影师吗？交给我就行了嘛，对不对？不如我们拍一张吧。哎，拍照你得看我镜头啊！再一次，连过来一点，连过来一点。下一个，是不是这样才好嘛？可以有吗？把手头工作做完好吗？好吧。我爸，这认真的样子可帅嘞！来，玩够了吗？让我把手头工作做完好吗？